武功平平，三年半零克老，怎么成为舵主的？来来了，又到了喜闻乐见零靠欣赏。为了不剧透，标题我没有写出来啊，强烈建议大家看完。投稿朋友来自1272福的三年半老司机雾田，大家有三战斗圈的有关投稿。看清楚了，纯零克啊，纯零克，雾田，这赛季玩的没有这么干了啊，历史赛季呢，哇塞，差点被踢啊。三年半零克光明顶老司机了，大家要有心理准备啊！哇塞，白板曹操、张辽、四红夏侯渊啊，注意了，都开满红兵书的，满红郭嘉、一红典韦，那折冲100%一红啊！白板贾诩、什么刘烨、SP 庞德、一红 SP 郭嘉、二红老朋友许褚，白板好招，哇塞，满红曹仁还活着，满红陈玉，一红的满宠，哎呦！一个点残都没有吧？蜀国白板关羽，三红小关，哎，有小关就一切。满红张飞，哇塞！刚说完不换点残，你再来一个最丑最丑例会最丑的炎炎，哇塞！三红，哇塞！点残法阵啊，白板庞统，白板诸葛亮，白板小诸葛，还有什么关兴啊、陈道啊，二红的姜维啊，非常实用了。有魏延，没 SP 关羽啊。吴国一红全儿，二红周泰，满红的太史慈，哎呦，典藏林统，什么白板香香啊，陆逊啊， SP 周瑜啊，鲁肃啊，吴国是挺全的。哎，肯定有水友在期待满红妖星了啊，毕竟看了林克欣赏这么久啊，特别是这种老司机。但是啊，这个号没有欧气，用在其他地方了，一会儿你会看到了啊。这个相对有一点红度的妖星啊，满红蔡文姬，一红 SP 袁绍，然后其他都比较白了啊，关键是有黄甫松啊，非常实用了。哇塞，满红田丰还活着吗？还有白板的许攸，哎，没吕布吗？哇塞，这个就比较伤了。刚搜了一下，没有在肚子里面啊，看看有什么武将未招募的啊。哇塞，都是一些大货，什么 SP 荀彧、司马懿啊 ，SP 关羽，哇，刘备没有啊，三年半老司机了。马超啊、朱军这种没有，很正常啊。新将基本上都没有啊，挺难顶的啊。葫芦大王没有，哇塞，詹姬也没有吗？放心好了啊，下次什么霸业割据包找你立兄哥，葫芦大王和詹姬保证给你抽到啊！下面看战法啊，指挥战法啊，铁骑驱驰啊，这非常实用了。主动战法怎么样？什么背蛇啊、撑木都有啊，天哪，很少草床。哎，三连霸老司机战法肯定不缺的，行机威谋啊，竭力灵机，疾风骤雨非常好。巨水断桥突击战法呢，不出意外啊，这个一骑就是唯一一张吕布分出来的，哈哈啊，折冲肯定有了，还有鬼神什么的啊。被动战法呢，三巨头怎么样？太平虎踞，哇塞，雪刃裸衣啊，不错。兵种白马虎豹骑啊，没有大象，刚才知道了。阵型有畸形阵、潜龙阵。六大派掌门听着，张无忌斗胆，请各位不要打了，全体屏住呼吸，奸雄，就凭这把倚天剑，虽然号主武功平庸，但是就凭这把倚天剑，在光明顶上稳稳地占据了一个舵主之位，而且戏份很足。继续啊，还有什么雄烈啊、天宫啊，还有什么？还有谁？无惧导演发话了，贪财的剧情一集，好色的剧情再加一集，还有什么两件援助甲啊，三匹踩踏马，哇塞，真的强无敌了这个宝贝儿。下面看队伍啊，这一队集奸雄和无惧为一体的爆头旗啊，奸雄和无惧功能溢出了啊，说了啊，号主武功平平啊，绝世神装啊，就这么用咋地，而且还带了铁骑驱驰啊，哇塞，超级超级顶配。这赛季他们打输了，其他队伍没怎么练啊，这是一对妇女枪，飞熊军的妖星啊，还挺合理的。吴国全儿的骑兵，三年半零克老司机，球鞋肯定换了啊，大家现在可以先休息一下，来个关注，来波三连，再看一下他换了什么武将，之前我自己是没看的啊。来了来了，一起来开奖，那不会就出乎我所料吧。哎，还没到吗？什么呀，画的什么呀？哇塞，哎呦，
真的不要画鲁肃啊，不要老是陷在那个什么刻板印象里面，觉得什么赛季限定武将就得换，哎呀血亏啊鲁肃。但说了啊，武功平平啊，号主就这水平啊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